现在我们位置正确是中楼部的位置，整小区的话它占地是200米这样子，然后有22栋的一个高层，目前的话在售的话，像我们8栋跟7栋的话已经是卖完了，现在在售的话是我们的2栋，2栋是今年的一个12月交房，然后像13栋的话是明年的6月，还有15栋的话也是明年的一个7月，交房时间的话还是蛮快的，因为我们这边是一个同期，北朝的话是同期，它交房是肯定是有保障的。现在在售的话，它是89平的两房到170多平的一个大平层都有，它是89的这家13房，114的4房，还有117的一个4房，125的一个5房，它面积段的话还是很多的，而且整个小区呢，它的这个园林还是做得蛮好的，它是一个公园式的一个园林，它做了3个公园。有别墅区吗？别墅这里不做有别墅。哦，都是高楼的是吧？这里都是高楼的，所以说这边的一个户型也是占地面积还是蛮大的，户型还是蛮不错的。也可以带你上去看一下那个。那门的是吧？对。可以，那我想看那种3房的。3房的是吗？我们3房没有做，要门间，我们做有一个是117的一个3+1，那个户型还是蛮不错的。哦，那就看那个3+1的。可以啊，那从这边走。好，谢谢。现在这个就是我们117的一个4房，3+1的一个4房。进门的话就是这里就是餐厅跟客厅的位置，三个一体的，非常方正，4米的一个开间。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一个厨房，它做有一个一字形的，这边还是生活阳台啊，到时候也可以打通延伸出去，整个厨房就是很大了。这边可以放冰箱，放冰箱，对。它整个户型的采光都是非常好的，而且这个户型朝南。这户型的话，最大的亮点的话，3个房间都是朝南的，朝南是非常舒服的。像这个阳台的话，它是连通到这边卧室的。这阳台是很长的。现在我发现好多就是这个窗户都是连通到另外一个房间了啊。阳台这么大的话会很舒服的，如果像你像一个阳台就到这里的话，就很窄，感觉很拥挤。对，没有那么舒服。在这里的话，它是直接过来这里就是一个书房，到时候这里是可以住一个房间，但是我们样板间的话是把它做成一个书房，这里是打通的。作为一个书房，那如果没打通的话，这个到时候你就正常做一个房间，对，正常做一个房间。哇，这个工位，这个工位好大、啊。对，也是可以做到干湿分离的。然后里面的话就还有3个房间，这个房间的话就做一个儿童房，对，这边的话也可以做一个老人房也可以。你这个飘窗可以打吗？这么大这个飘窗？这个飘窗的话，到时候打不了。打内飘打不了是吧？对，打的话会空闲。对，打的话它是更大。对，我就说好大这个。对，这飘窗很舒服的。可以躺在上面睡觉。然后这边的话，这个房间也是朝南的，它这个户型的话，3个房间都是朝南。这个的话也可以做一个公主房，装修的粉粉的。这个有多大？这个房间？这个大的是1米2的吗？这个床？这个是1米5的。宽的话1米5宽。长的话是1米8、哦、然后这个房间有9个10个平方这样子，然后这边就是主卧带有独立的一个卫生间，也是可以做到干湿分离的。哇，这个是主卧啊。对，这边的话还做有一排的一个衣柜，而且它这里朝南的话也是有一个大飘窗。哇，这个飘窗我看的比其他的那个要大哦。之前我去别的楼盘看的没这么大，这个因为我们这里的话它的一个飘窗是非常舒服的，晚上像以后的话你可以在坐在这里喝个红酒都是非常舒服的。有50公分的飘窗。50-60。50-60。对。哇，这简直可以拿个做个床。可以放个垫子上去嘛，很舒服的这个户型。3个房间都是朝南的。你这个房间挺大的，我喜欢这个飘窗太大真的。好多你好多就是那种楼盘这个飘窗都做不了这么大，也做不了这么宽了。对。飘的话它一般就是飘一小块出来。我们这个户型的话是117的，很多楼盘117只能做3房，我们这里可以做到4房，因为正数面积是比较大的，正数10多个平方。有这么多。对，所以说我们这边的话是这个户型是最热销的一个户型。最热销的。对。哦，这个是工位。对，这里是主人房的主位。哦。工位是这里。哦，这里还有一个是吧？这里对，4个房嘛，3+1嘛。
刚才看的那个自己飘窗，你问能不能打掉的这个，四个法。这个可以，这个还可以做大一点啊。可以，到时候你看你怎么设计，因为现在我们样板间是这样子装而已，到时候我们交付是毛坯交付的，就是看你自己怎么装修。到时候你也可以请装修公司帮你设计，对，哎，对了，那我问一下你，就是现在的价格怎么售？因为我们这里的话是在白石湖是整个青州价格比较高端的一个片区嘛，这边的话价格现在是4800到5200左右的一个价格啊。有什么赠送那个吗？这个看你选的户型或者选的是哪一个，你确定好的之后，我们才跟领导这边去申请。现在的话，目前价格就是4800到5200这样子。那也就是说，如果赠送的话，是赠送什么？这边车位还物业还是？现在目前没有车位赠送。如果是你先看合适嘛，家电这方面的话，看有领导这边能不能批，到时候你先看合适。而且这边的话，在白石湖还是非常舒服的。我们这个项目是在白石湖片区卖的最好的一个项目啊，很多经常是获得我们一个销冠老板，对，这里是性价比非常高，而且环境的是非常不错的，在白石湖它的一个定位还是比较高端的。这个户型我挺喜欢的，我去看了这么多楼啊，感觉这个户型。对，这个户型很方正，而且三个房间朝南。采光也很好。对。它的赠送面积有10多个平方吗？对，十几个，16到18。哇，那这样算下来的话也不是很贵呀、因为它的折合面积的话，折合单价也就是4000，4000出头，4200-4300这样子。那还差不多，因为它有正负面积是吧？对。公摊的话大不大这边？公摊18%。更小。18%到20%这样子。我们正负面积的话，基本都差不多抵够公摊了。哦，那是真的。对。所以说可以看得到嘛，我们样板间可以看到我们客厅啊，包括房间都不小。可以出去看一下那个绿化嘛，我得看看绿化。绿化的话，现在整个小区的话，它还没有交房，所以说绿化还没做完。对，估计要年底，但是年底我们有2栋楼要交房，有2栋楼要交房，到时候它是会做好绿化的。现在目前是看不到绿化，还没做好。那没事。